一贺，公哥生物小讲堂哦，进入到新的一本喽。我们来介绍动物。哦，公哥原本的专长也是研究神经跟动物比较相关，哦，所以可以介绍这一本，我真的是好兴奋啊，哈哈哈。好，那我们第一章呢，有点像是先介绍一些重要的背景说明。好，所以我们来介绍一下动物体的一些基本组织，哦，然后还有介绍恒定性，会贯穿整个整本课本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本课本是怎么设计的哦。这动物体的构造与功能呢，事实上就是我们先介绍各种构造，然后接下来这些构造它分别具有什么功能。哦，这功能也就是所谓的生理。哦，所以这本书里面具有很多动物生理学的知识。好，那这个构造呢，从最小的部分，我们会从组织开始介绍起，各种组织组成器官，各种器官组成系统。然后呢，功能上面我们会介绍回馈、拮抗跟协同。而他们最重要的，我们生物体一个很重要的生命特征，就是要维持恒定性。这个恒定性可以包括我们的血压恒定、体液恒定、酸碱值的恒定、防御等等。好，那有办法做到这些事情啊，那都需要各式各样的器官系统嘛。所以呢，我们后面的第二章到第五章呢，就是去介绍循环、消化、呼吸、泌尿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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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等。好，这整本书就是介绍这些东西，内容非常的复杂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做个引言。好，这支影片呢，有很多都必须公哥自己手画，请各位就是忍耐着看。右边就是一只鸡腿啊，这个鸡腿呢，它的外面是皮，里面是肉。那皮跟肉的话呢，分别是由皮肤跟肌肉所组成，而里面还会有很多各式各样的组织，包括硬骨、软骨、血管等等。所以各式各样的组织会构成器官啊，那这个器官就构成我们身体呢各式各样的组成，让我们可以有各种功能。好，因此我们首先要介绍到器官甚至系统之前，一定要先介绍一下动物体的组织。好，我们在第二本选修生物二的时候，也是先介绍植物的组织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动物的组织哦。动物的组织呢，是由功能相似的细胞群加上它外面的细胞基质构成组织。这个细胞基质指的是细胞间的填充物。很多时候，这个细胞基质包外的基质是有重要的功能的。然后这个组织跟植物一样，外面一定也都要有皮。好，那这公哥提醒各位一下，植物的部分呢，我们把它叫做表皮组织；动物的呢叫做上皮组织。这个如果有要手写的话，请不要搞错。好，但是下面的三个组织动物就不一样了，分别是结缔组织、肌肉组织跟神经组织。好，那我们来讲一下那个胞外基质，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哦？它指的是细胞细胞之间的填充物。这个填充物哦，在我们所介绍的很多组织里面，它都是由这边的这个细胞向外分泌而成。好，但是讲到血球的时候呢，血液的时候，血液的血浆就不是由血球所分泌出来的胞外基质。好，但是公哥等一下会讲到很多，就真的都是由例如说硬骨细胞会分泌硬骨质，硬骨质就是硬骨细胞分泌的。好，那这个胞外基质里面具有多糖类还有各式各样的纤维。这个多糖指的就是它是糖类为基底，然后会有一些蛋白质作为侧链，所以蛋白多糖它的功能是可以具有保水的功能。好，那纤维的部分就会让这个组织会具有一些弹性或韧性。好，胶原纤维是比较偏韧性，弹性纤维是比较偏弹性的。好，所以韧性就是比较有支持的效果。好，那动物体的组织先由功能类似的细胞构成细胞群，然后呢外面的胞外基质也是由这个细胞分泌而成，大多数这边看到这个画的这个像树的这个东西是这个糖蛋白的部分，应该是蛋白多糖跟正，蛋白多糖的部分，然后还会有很多弹性纤维跟胶原纤维去构成这个韧性，韧性跟弹性的部分，然后呢就构成各式各样的组织，包括上皮组织、结缔组织、肌肉组织跟神经组织。这支影片我们就先介绍前两种。第一个我们先看上皮组织，
上皮组织，很多人第一眼看到就立刻会想到就是我们的皮肤嘛，体表的表皮是上皮组织。但是有一个大家常常没有直观知道的，就是覆盖在管腔内衬或内壁的消化管的黏膜、呼吸道的黏膜也都属于上皮组织。我举个例子，您的脸颊的皮肤当然是属于表皮，那脸颊的内衬啊，那也是表皮，一直进去到你的口腔到胃的表皮表面啊，也就是管腔的内壁，都是属于上皮组织啊。上皮组织，上皮组织跟植物的表皮组织很像的一点是，它们的排列都很紧密啊，因为可能需要有保护的作用啊，通常排列是比较紧密的，然后包外基质相对是比较少的哦。好，那上皮组织它如果在皮肤，您第一个想到的可能就是跟保护有关，因为它可能可以利用物理化学或生物性的方式去阻隔掉，那些恼人的一些病原体，但是上皮组织还里面还包括了像汗腺啊，等等的，它呢还会有分泌的效果。好，再来我们的小肠，小肠的地方也是由上皮组织所构成，那么小肠的黏膜就会有吸收物质的功能。上皮组织呢有分成四种不同的类型，公哥这边先讲第一次这句话，就是呢这个细胞，它的形状会跟它的功能会具有很重要的关联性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就是要去搭配着这个细胞，这个细胞它的形状并且搭配它的功能来跟各位做介绍。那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文字的描述。上皮组织我们有分成四种，分别是扁平上皮、立方上皮、柱状上皮跟纤毛柱状上皮细胞。扁平上皮细胞呢又常常会出现单层或多层，不同的状况，其中单层呢会出现在微血管跟肺泡，这个单层是出现在微血管跟肺泡，它的功能就会跟物质交换有关。好，我们在肺泡要交换气体，微血管要交换气体跟养分，这个地方如果多层，那不是让东西很难过去吗？对不对？而皮肤的地方虽然是扁平，但是它有很多层，所以它的功能当然就用来做保护用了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立方，立方跟柱状它的功能其实都是吸收与分泌，都是吸收与分泌。立方的意思就是这个细胞长得，就是像一个立方块的感觉。柱状的意思指的是它长得长长的像个柱子一样。好，所以您想想看哦，如果说是立方所构成的一个管子跟柱状所构成的一个管子，谁会比较大呢？哦，立方的当然会比较小，柱状的相对会比较大。所以，什么地方用立方，什么地方用柱状，通常那种比较小的管子，会利用立方，例如说肾脏的肾小管。那么我们的肠道，这个管子可大着呢，所以肠道的内壁用的呢就是柱状皮膜细胞，这个我只是给各位一个大概的概念，那我们课本是以这两个为例。好，那它除了吸收之外还会有分泌腺体作用。好，第四个纤毛柱状，纤毛柱状皮膜细胞在我们身体里面相对是比较少见，男生呢就是在气管，女生除了气管之外多一个输卵管的内壁。这个纤毛它的功能呢是可以推动黏液或是卵，所以多了纤毛是多了摆动的功能，可以把东西排掉。好，重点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形状跟功能的搭配了。这个扁平皮膜细胞就是指的长得这样扁扁平平的，好，所以在肺泡的这个地方它可以进行气体的交换，而在皮肤它具有这么多层，那就可以脱落，可以保护等等的作用。好，再来呢立方，各位可以看到它一颗长得，就像骰子牛肉一样，这个立立方方的，所以管子相对比较小。柱状呢就会比较长，所以它的管子是比较长的，例如说在这个小肠大肠的部分。纤毛柱状的话呢，如果说我们男生它就是会出现在气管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地方看起来毛毛的，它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黏液往上变成痰。好，那我们再以皮肤的构造为例，
这个皮肤呢，它具有表皮层、真皮层跟皮下层。那这里面的表皮层的部分，它就是由多层的扁平组织所构成。好，它的外面还会有很多具有很多角蛋白的一些死掉的细胞，好，推成死掉的角质层。好，那这个死掉角质层可以脱落没有关系，好，有点像我们的头皮屑，那个头皮屑可以帮我们保护，让一些脏东西可以被阻挡在外。里面的地方还会具有结缔组织，会有神经，会有血管、毛囊等等。所以我们皮肤在定义上它应该算是一个什么呢？哦，皮肤事实上就是我们全身最大的一个器官。好，那我们第二个组织，我们就来介绍刚刚的皮肤有提到的啊，有结缔组织。结缔的意思，缔结良缘嘛，就是大家手牵手、心连心的感觉。所以它的功能就是有联系跟填充的功能。这个结缔组织它的特色是，细胞通常排列比较疏松，而且会有非常丰富的胞外基质，而且它主要是胞外基质的组成跟性质来决定这个结缔组织的功能，反而不是细胞本身。哦，这个等一下公哥讲完您就知道我在说什么了。哦，好，那结缔组织分很多类，公哥这边介绍一致密结缔，二疏松结缔，三硬骨，四软骨，五血液跟六脂肪。结缔组织哦，它就是有一个概念，就是它是连接在一起、填充在一起的。但是因为有这样概念的组织太多，所以这里面常常就会出现有点反驳这个地方所讲到哦，胞外基质很多哦，胞外基质可以决定组织功能这句话的例外。好，哦，等一下公哥就会讲到例外的部分。第一个，我们先来看致密结缔组织。右下方这张图等一下会出现好多次，这个是我们膝盖的示意图。哇，灵魂画家又来了啊！好，这个膝盖左边这个地方，哦，是我们的那个膝盖凸起来的地方啊，哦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是肌腱，好，哦，然后上面红色是肌肉，右边黄色的部分是硬骨，蓝色的地方是软骨，然后这个前面这个卡桃屋的下面这边是韧带，上面有肌腱。那我们就依序来介绍一下，首先。第一个我们看致密结缔组织呢，它的胞外基质会具有较多的胶原纤维。哦，刚公哥有讲胶原纤维它所提供的功能是提供韧性，所以它很强韧。各位下次在吃鸡腿的时候特别注意一下，这个肉的最末端的地方，最末端的这个地方会出现一个比较半透明的东西，或者在吃猪的腱子肉或牛腱的时候呢，那个都会出现一个半透明的很有咬劲的东西，那个就是致密结缔组织。好，包括肌肉连接骨头的肌腱，包括骨头跟骨头之间的韧带，这些都可以让肌肉跟骨骼有很强的连接性，还有骨骼跟骨骼很强的连接性。好，它的形状的样子就是会排得非常的致密，但是让它变得很致密很有韧性的不是这个细胞本身，而是旁边有很多的胞外基质，里面有很多的胶原纤维。第二个我们来看一下疏松结缔组织。疏松结缔组织顾名思义就是好疏松，其实它的构造跟致密结缔组织非常的像，但是它里面主要是蛋白多糖，也就是主要是保水的部分，它的胶原纤维相对就比较少，所以它主要就是用来做填色用，有点像是您买绒毛娃娃里面的那个棉花的感觉，全身都有，皮肤下也都有。好，那这边课本是举例像胸膜，就是这一点公哥比较没有那么确定。好，那其实我们皮肤下通通都有，那么我们就以这张图为例。好，它指的位置是随便指的一个地方，里面可以看到里面的细胞跟纤维排列得很疏松，所以这主要是用来做保水用。第三个我们来介绍一下硬骨组织。好，硬骨的位置这个各位就很清楚了嘛。好，硬骨组织的那个图，哦，我建议各位可以看一下课本，哦，这张图真的非常的漂亮，它会排列成一个像同心圆的样子。好，这个会排列成同心圆是因为这个硬骨细胞它会一直往外分泌硬骨质，硬骨质主要又是胶原纤维再加上磷酸钙等矿物质所构成，因此也就构成了我们全身上下最硬的部分。
但这个硬是硬骨细胞很硬吗？不是，它是硬骨质很硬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更清楚的让我们知道，结缔组织它主要的功能是来自于胞外基质的部分，然后它排列成像这样同心圆的样子，中间这个空空的地方呢，就可以跑一些什么血管啊、神经啊之类的东西。所以我们的骨头是活的，好，虽然它看起来硬邦邦的，但是它还是活的，好，因为它里面还是有血管跟神经可以提供它养分跟氧气。功能是用来做支持保护，提供骨骼肌附着，然后维持我们肢体的运动。第四个，我们介绍一下软骨组织。软骨呢，在我们膝盖这边，它的分布位置会在硬骨的末端，这个蓝色，我画蓝色的这个部分。好，或者说各位可以摸摸看您的耳朵，耳朵捏捏哦，这个有点弹性，有点韧性，这个也都是软骨组织。软骨组织它里面是有软骨细胞，并且往外分泌软骨质，那一样让我们的软骨会这样子软软 QQ， 是因为软骨质的部分，然后里面会具有弹性纤维跟胶原纤维，所以会让它具有弹性跟韧性。好，那如果它的位置是在硬骨的末端，它可以减少骨骼间的损耗，而它在耳朵鼻子的地方可以让我们维持姿势，形成功能。接着，好，公哥讲的好，那个不符合的部分来了，我们来看血液啊。血液的胞外基质是血浆，但这个血浆不是由红血球、白血球、血小板所构成。再来，血液里面红血球的功能是提个运输气体，白血球参与免疫，血小板会凝血。那血液的主要功能是什么呢？血液的功能不管是血浆还是血球，功能都很重要，也都很多样化。所以血液组织就不是主要功能是由胞外基质所构成。好，那它的血浆的部分也会有运输养分 CO2 跟代谢物等等的功能。好，那红血球的功能、白血球、血小板的功能都留待到后面的章节再做介绍。最后一个，脂肪。脂肪组织由脂肪细胞所构成，应该是我们很多人的大敌，都摸摸腰间的小肉肉，希望它能够少一点，但是又很难把它消除掉。那这个脂肪细胞又是一个奇妙的例外，它的胞外基质很少，而且脂肪组织的功能是储存脂质。那脂质在哪呢？脂质在细胞的里面，多到把细胞核挤到边缘去。好，所以呢，前面一直在讲胞外基质才是主要的功能，但是脂肪组织里面主要储存脂肪油滴的部分是在脂肪细胞的里面，它的胞外基质其实没有什么作用。好，那么脂肪的功能，它不是只是让我们体态变得不好看，它可以让我们有填充、隔热、吸震、保护内脏、储存能量的功能。好，没有脂肪也是不行的啦。好，那我们先介绍了两种组织，我们下支影片继续介绍剩下的两种组织。